大家好，欢迎你们来到治病食品的视频。冬天气候干燥，是许多燥病的多发季，如咽痛、燥咳、便秘等。不过，这些身体不适只要巧用一物就能缓解，它就是罗汉果。罗汉果素来披着中华神果的美名，因为其功效多元化。中医师说，众所周知，罗汉果以清肺润肺、化痰止咳著名。将罗汉果搭配其他食材，还能让功效加倍哦。今天要来说说关于罗汉果炖银耳，就是咽痛、燥咳克星，这个季节特管用。一起来看看吧。原料：银耳20g， 干罗汉果1个冰糖，适量水适量。做法：一、银耳泡发，清洗干净，分小朵。2、罗汉果剥出瓢囊。3、锅内加入适量水、罗汉果瓢囊、适量冰糖，煮开后转小火煮大约20分钟。4、捞出罗汉果籽。5、将银耳加入锅内，煮开后，小火慢慢煮，直到煮出胶质。小提示： 1、银耳熬煮的时间越长越容易出胶质，口感也是极好的。2、也可以不加糖，罗汉果本身有一定的甜味，银耳营养丰富，含多种对体有益的氨基酸和矿物质，可滋补生津，润肺养胃。罗汉果炖银耳对治疗咽痛、肺热、咳嗽痰多是有一定的疗效。